修好了。300是吧？什么300？一共是800。修之前说好300的。哼，大姐，手工费是300，你这个摄像头我给你换的都是原装的，800我都嫌少呢。你这不是恶意加价欺诈消费者吗？放什么屁呢？进口配件给你装上了，你想赖账？现在可是法治社会。哎，行了，美女，你到哪儿都是这个价，赶紧的吧。不修了，把配件给我换下来，这样行了吧？可以，我现在就给你拆，给它换回来。明白。嘿。换好了，快走吧，我爹。哎呀，现在这手机维修店也太不靠谱了，漫天要价，我差点被坑了。我上次修屏幕，他们非问我手机密码，老大，不说就不给修。后来我才知道，他们能在你手机里植入病毒，监控定位你，老吓人了。你自己一个人住，一定要小心。知道啦，先不说了啊。来了。你好，我是闪修侠。才半小时，这么快就到了11步规范操作，全程录像，守护您的配件和隐私安全。常规故障的话，半个小时就能修复。这么专业？师傅，您不会额外收什么配件费、手工费之类的吧？您多虑了，我们闪修侠是国内头部的标准化上门维修平台，全国统一定价的。哦。手机修好了，不过您的手机里被装了远程监视的黑客模块，您知道吗？我知道是谁干的，多亏了您师傅，不然后果我都不敢想。一定要注意自己的隐私安全。我任务完成，就先撤了，祝您生活愉快。居然这么卑鄙无耻，我一定要让你们付出代价。你好，你家漏水了。